play. Yellow card. Long card. Oh, 一个出界球。这按八字出界球。到人家出去，五、四、二、一，开始。
搞不好还是美中点，他就知道还是我美中点。哇，那跟网球一样，我找到了一次了，好，跟网球开始。Thank you.
现在看他有很多就过瘾，他就是他不用太看我，我有的时候要看球，所以我投高远球吧，我可以看球很轻松的，明白吗？可以看一个感觉，但是呢，这个球没打出来，我要打到一块打两个打出来，就确实就会那个。你像今天我抽你，我也抽吧，其实之前我已经抽过几次，上星期也抽到几次。出来以后吧，应该都是啥？就是说，像这个高度和这个网子要这样，然后你这个弓开在这儿，这样弓就抽，你知道吧？但你不能往下弓嘛，你使劲了那就不对了。不，这是不像啊！你这现在凭抽整体把这个球转为向下，好不好？听懂吗？他只是你就这样蹲下来，球往下走，那没有，能他妈的蹲下来，要到了能蹲下来，他已经不错了。哎，你太不准了，还轮不到我蹲。先把第一发打出来再说。完了，再见。
他说很奇怪，他问你怎么知道很多
介绍就拦不住了。半个小时时间呢？哦，你给一个小时，只有半个小时，到五点就灭了。我以为可能达到一个小时之后嘛。他没有那么先进，他就是妈以前玩游戏机养的人钢棒儿。那我们刚才在。对啊，把他给蒙了。
刚抓住 Frank 的死穴，就叫他，叫他能够得死啊，不得手气啊，不给他球，不让他发挥了，看他怎么打，现在在看。Thank you.